外带您看看我们的独家追踪。那么最近呢，有一个人呢被大家来讨论，就是讲话好像跳针一样，被封为曹姐姐的最高军事检察长曹金生。最近在 BBS 上有网友爆料说，他其实有一个漂亮女儿在当 model， 叫做曹琴，而且还是在知名的凯沃公司担任模特儿。不过呢，根据我们的独家追查，其实曹琴并不是曹金生的女儿，她特别澄清，还放上了自己的身份证证明说，我跟曹金生一点关系都没有，还说网友太过激烈，害得他现在连出门买菜都不敢。我们一起来看。在节目上大方秀美腿，好身材连男主持人都受不了，还在节目上分享瘦腿秘方。这样踩的时候往后压，哦，踮脚一起。这名模特儿名叫曹琴，身高170公分，体重48公斤，一双修长美腿号称有106公分。目前在凯沃担任模特儿，还参加内衣代言活动，面对镜头态度大方，表现相当俏丽，既能看起来更加的甜美。而这名正妹被网友抛出合照，指证莉莉说曹琴就是最高检察长曹金生的女儿。没有画面。侦办洪仲秋案，曹金生负责发言，让他在媒体曝光率超高，还因为讲话会跳针，曹金生还有曹姐姐的封号。但他真的有个模特儿的女儿吗？答案揭晓。曹琴在自己的脸书上抛出身份证，大声喊冤，表示父亲姓孙，母亲姓曹，曹琴是跟着妈妈姓，根本就不是曹金生的女儿，还留言希望网友保持低调，别加他脸书，不然他明天不敢出门买菜，就怕和曹金生扯上边。只能说曹金生爆红，现在姓曹的人恐怕都会拿来联想。记者综合报道。